在革命文学当中，青年都是希望，都代表了生活美好的一面，争取光明的一面。所以革命文学某种意义上它是青春文学，它是种理想的文学，是吧？从巴金的家春秋，是不是？那么你其实到赵树理的小二黑结婚，青年一代他们向往的自由和光明，登记。也都是这样，那么老的都是老封建，就是老封建，所以它有一个新旧对立，新旧对立在这里采取了一个年轻的和老的一种对立，所以新中国啊，这革命啊，它都代表了青春，代表了朝气，那么这一点呢，是革命文学的一个特点，所以最重要的它反映出新制度、新人物、新生活，这是新社会给人们带来的幸福的景象。只有新社会才能给农村青年呢提供幸福承诺，所以读赵树理的作品，它还不仅仅是一个问题小说，所以很大部分的文学史呢，或者说赵树理研究呢，都把赵树理的作品呢看成是一个问题小说，但是我认为它最大的意义在给出了幸福的承诺，我觉得这是它最重要的。就革命文学，你如何通过对生活现实的描写，通过对青年生活的描写，给予他希望，给予他未来，给予他代表未来生活的那种可能性，我觉得这是赵树理的伟大的地方。那么《三里湾》啊，《三里湾》这部作品，那么《三里湾》是1955年在人民文学第1、2、3、4号连载的，这是建国后的第一部反映合作化运动的作品。那么关于三里湾呢，我想哈，大家可以看一看是这么一个作品，在座的我相信读过三里湾的很少，是吧？所以我跟大家要谈起来比较困难。那么大体大家要了解的就是他是写农村的合作化运动，那么这里呢他也触及到阶级斗争，但实际上呢，他这个写阶级斗争呢写的还是比较有限的。我觉得呢，这里的要去理解，我提出了一个概念，就是说，就革命文学的要求而言呢，赵树理的作品是社会革命文学中的农村题材中最为落后、不革命的文学。所以我要说，这样一个文学史的叙述它是可解构的，意义就是在这里。就赵树理他作为一个革命文学的典范、革命文学启蒙，是吧？他的源头。它代表了一种方向。那么小二黑结婚是吧？六才版画，李家庄的变迁，那么后来有登记是吧？有这个三里湾是吧？比如说两条路线斗争、阶级斗争这种东西。但是另一方面，我又有非常淳朴的生活，认为革命文学能够达到二者的完美的统一。但实际上，这个理想没有实现。比如说，在赵树理那里就没有实现，所以赵树理写完《三里湾》之后呢，像胡乔木这些人就认为，是吧？就看法。胡乔木在1951年那个时候，他就认为赵树理写的东西不大，没有接触重大题材，认为他不深，所以要求他继续学习毛泽东思想和马列著作。那么周扬对《三里湾》也不十分满意，认为这部小说缺乏主题的鲜明性和尖锐性，没能表现出农民在接受了社会主义思想后所显示出来的惊人的力量。那么，所以呢，在这里我讨论赵树理呢，我并也没有那么多的时间从容的去把赵树理所有的作品给大家概括，是吧？给大家描述。那么，我希望大家能够看一下我的书里边对赵树理的一个概括。我想提出来讨论的是一点，就是革命文学它试图解决的这样一个难题，在赵树理那里遇到了最大的失败。我关心的是这个问题，这个问题我觉得是有理论爆破力的问题，所以我只谈这个问题。那么关于赵树理，当然有很多很多的故事，有很多很多的概括，那么这个大家去看书。但是我觉得这一点是我们今天的文学史没有解决的，
就是说，大家如果说要研究赵树理，我觉得可以在这个方向上进一步的去展开。别的那些已经被人研究完的，人已经讲得很透的，我觉得大家如果需要，大家去背一背，去看一看，是吧？应付考试。那如果说大家要进一步去探讨赵树理，我个人认为，这有对我有挑战性的问题是为什么赵树理在50年代他面临这个失败？这个失败就在于革命文学曾经设想观念和生活能够结合在一起，但是在赵树理那里没有结合在一起，无法结合在一起，这样一个断裂和裂缝，它是无法解决的。就赵树理那么沉迷于乡土生活，是吧？他所熟悉的那种经验，其实《三里湾》今天看起来，他也写了进步、落后，是吧？入社和不入社，那么入社的就是对的、进步的，不入社就是落后的、错误的。但他主要写了几个青年男女的他们的关系，是吧？他们的恩恩怨怨，然后结婚离婚，是吧？然后他找他，他找他，他讲了这些事情，那这些当然不大了，是吧？这当然不大，不深了，是吧？不深刻，不尖锐，是不是？你发现赵树理的那种问题意识在这里，没有站到时代的前面，因为那种问题意识实际上是什么？它是一种概念，是一种观念，那个问题本来是不存在的，本来是不存在的。是吧？所以这是一个问题的关键，我就觉得这个问题对我有挑战性，但是我觉得我还没有去着手去解决这些问题，所以只是说这个问题我提出来和大家共享。那么赵树理感兴趣的是什么呢？是他对乡村生活的细节的表现，那种对泥土的淳朴的感情，始终渗透在对历史的概念化描写中的。并且试图以此来淹没那些阶级斗争的事件，这是赵树理的不能放开手脚来表现阶级斗争，或者夸大农民身上的自发的革命力量。只要摆脱那些历史与阶级的冲突，赵树理小说就依然具有生活本真的质朴性。那些浓郁的生活气息和乡土日常，给人以深刻的印象。我觉得这是我们今天读赵树理的作品依然那么生动，依然那么有趣的根源所在。那么，赵树理在50、60年代还有其他作品。1958年发表了《锻炼锻炼》，那么《锻炼》是写1957年秋末要大罢人民公社时的故事。小说也写了一群落后的群众，一个是小腿疼，另一个是吃不饱，是吧？那么小腿疼是50多岁老太太，吃不饱的是30多岁。这个女的呢颇有姿色，对她丈夫不太满意，没有办法就嫁给她丈夫。但是呢，她随时想嫁给别人，是吧？然后呢，她把家里的面条呢就锁起来。这丈夫呢，因为其实大家发现，所谓的爱情都是一种权力关系，是吧？女的如果漂亮，她的地位就很高，是吧？那么男的就要拜倒在石榴裙下，是吧？男的如果当了官，官的很大，很有钱，家里很有势力，他的地位就很高，是吧？女的呢，这个地位呢就要让他几分。所以有时候我们说爱情，大家说纯粹的爱情，是吧？两情的这样一种关系，其实隐藏了在我们这个岁数的人，过来人看起来啊，就是满眼沧桑，是吧？它里面隐含的非常尖锐的阶级斗争，是吧？它是很残酷的，有的是很残酷的，是不是？它是这样的东西，所以它是一种权力关系。那么这个女的就因为她有姿色，所以她老公呢又没有当上干部。是吧？她一直想嫁给那个当了副主任的杨小四，比如说这一类的，当了干部的人，是吧？那么如果说今天她老公是一个干部，那她肯定这个女的就服服帖帖了，是吧？说话就不敢那么大声了。那么她就把面条锁起来，就给老公呢煮一点棒子面，不煮煮煮点稀粥。但是呢，她煮面的那个水呢，锅呢经常不洗干净，那个锅里面呢经常落下来一两个面条。这个老公呢，你看看。在地里劳动，重体力劳动，又吃不上面条，就吃一些稀粥。在稀粥里边呢，经常会弄出一根面条来。所以一出去吃饭呢，有一次呢，就被他周围的邻居呢，就从他碗里面呢掏出一根面条，说你这东西哪里来的？在不管是灯记里边张工匠打这个小飞蛾也好，是吧？还是那种爱情也好，他把乡村的这种夫妻的关系写得非常的淋漓尽致。那么我为什么说同样写
这个中国乡土历史的作品，有一些作家写了四五册，也是漫长的跨度很大的历史，但是呢，整部作品写下来，你可以看到，每一个人没有自己的语言，但是我很惊异，像刘震云一句顶一万句，写了那么多的人物，有些人物只有几句话，但是每一个人都有他自己的语言，是吧？赵树理的作品也是这样，你看他每一个人物都有自己的语言，那么小说回到这个意义上来说，它是一种最基本的文学性，最基本的文学性。所以这一点是，如果说要讨论超出时代的意义和文学史的意义的时候，我们要讨论纯粹的文本，它在今天看起来还有什么价值？我会这样的理解。所以50、60年代，赵树理的创作比较起当年的解放区来，显得更加拘谨，而缺乏生气。那么这是当时他受到的批判，他也努力要站在时代的前面，去反映中国农村发生的伟大革命，揭示那些历史趋势和时代本质，但显得有些力不从心。他是朴实的，一直很难脱离他的真实的生活感受，去描写概念化的历史。他的困境也表明，从生活经验到崇高的政治观念之间，依然横亘着艺术的诚实。另外，赵树理深深扎根于中国民族民间艺术的那种创作经验，也妨碍着他彻底地投身于创造全新的革命文艺。这也说明，革命文艺与传统民间艺术之间有着相当复杂的关系。革命的内容如何与民间艺术形式相融合，即使在赵树理这里，也依然是一个未能完全解决的难题。就说从一个历史的一个意义上，我们这个革命文学呢，它总是社会主义革命文学呢，总是有一种概念，有一种观念，要求作家呢从一个历史发展的本质规律高度去表现这个中国的这个当时农村进行的社会主义革命和改造。但是呢，作家写作他却是要深刻的、严重的依赖这样一个个人的经验，依赖他的生活的记忆。那么这不只是赵树理，其实呢还有别的作家。那么我们这里呢来讨论看一下一些别的作家。那么这里要提到的是一个李准，李准的短篇小说《不能走那条路》。那么现在在座的可能都不太知道李准了，是吧？知道吗？大家看过《李双双》这个电影，是吧？还有他改编的《牧马人》，这个知道。《牧马人》其实是张贤亮的写的小说，他改编的。高山下的花环，是吧？但李春宝的小说，但他改编的，那么李准呢，还是谁呢？他还是严歌苓前公公，这个什么意思？这严歌苓的前夫的父亲啊。好，这个关于李准的个人介绍我不多说了，大家看书就行了。那么不能走那条路，主要是这篇小说呢，当时有一个非常响亮的口号。那么李准呢，大家看看他25岁的时候写的这篇小说，那么这几乎是一个口号式的，就不能走那条路。他描写农村合作化运动中农民观念转变和立场的故事。那么有一个农民叫做宋老定啊，作为一个翻身的农民，但时刻想着发家致富，他起早贪黑，目的呢就是想要把家搞得跟过去的富农那样。那么他甚至呢借这个，想借这个，另外有一个同村的人张栓危难之际的买他的地。这个他知道他的儿子呢要把这个钱借给这个张栓呢，他是非常气愤。那么后来呢，他在地头呢看到自己的老朋友张栓他爹的坟呢，才发现自己的错误。因为张栓他爹呢死了，没有自己的地，在北方呢，北方在座的有一半可能来自北方，北方是不是坟墓都埋在自己的地的地头，是吧？是不是？在南方不是这样，南方专门有坟山，是吧？所以南方同学不理解这一点。你们坐火车越过整个华北平原，你会发现那个地头的有很多的坟墓，是吧？就每天上地到地里面去种地，就看到自己祖先的坟墓，那么这是北方，这是北方，是吧？所以这个
那个时候一边劳动，一边追怀着自己这个祖先的这种恩德，是吧？这是，但是呢，张双他爹死的时候呢，没有自己的地，他就把他的棺材停在家里。那创业史也是，他们都想成为，你像那个姚世杰，他其实富农，他也很多地，他怎么还能够耕种那么多地，还可以有牲口，这在南方是不可能的，但是在这北方，是吧？他在北方不一样，是吧？他地多可以，你富农，别的也有地，你勤劳，你劳动，你就可以种出庄稼，你就可以致富。所以当时就是说，这样一个又出现了农村的两极的分化，我们后面再讨论这个问题，是吧？然后这篇小说呢，就是在中国的农村合作化运动开始时发表，非常及时的反映农村中存在的普遍问题。农民依然眷恋土地，梦想回到过去的发家致富的传统社会模式中，这说明对农村实行社会主义改造是多么重要。这是社会主义文学作品的经典叙事模式。李双双我就不多谈，在我小说中呢，对这个这篇小说和别的文学史呢，对他的叙述呢，我做了我的一点分析。那么有些作品认为呢，就说李双双呢，他表现了很深刻的妇女人权的历史内容，妇女解放。那么前几天我也和一个同学讨论到这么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要注意到，妇女解放并不只是妇女人权运动的产物，而是两次世界大战的产物。历史学家有非常准确的非常非常充分的材料，第一次世界大战是妇女解放的一个高峰，第二次世界大战是妇女更加解放的一个高峰。为什么？战争需要妇女出来工作，战争需要劳动力，因为男人都上前线了，所以后勤的劳动供给很多需要妇女参与，所以妇女原来是在家中啊，是吧？那么在家里，但是呢，战争需要动员妇女，所以需要妇女走上街头，需要妇女参与革命。所以西方的历史学家他会有另外一种看法，认为战争其实打破了传统妇女的生活的方式，是吧？妇女本来是在家里养家糊口啊，不是养家糊，在家里这个持家这个叫什么啊？相夫教子，对，相夫教子。